我真心想问，这件事情值得我付出这么大的代价吗？是没有工作，甚至我去做检测的时候，我其实已经是重度忧郁了。会进到这个阶段，其实也真的不是我想的。我只是希望我可以把这件事情说出来，把我的勇气给更多需要的人，就这样子而已。我想我后续未来的这些动作，我真的没有力气，我也需要回到我正常的生活，好好的吃饭，好好的睡觉，好不容易终于体重回来了，不然我前一阵真的很可怕，我真的是瘦到真的不成人形，我牛仔裤是一扯会直接整件掉下来的那种。那后续在法律的部分上还会进行其他动作吗？好像是有提到说可能会在反告诬告的部分。其实这件事情你知道，我都没有想过我会因为这件事情第一次进到北检了。这个我身边其实也有朋友问过我，但我真心想问，这件事情值得我付出这么大的代价吗？是没有工作，然后甚至我去做检测的时候，我其实已经是重度忧郁了。我觉得这件事情我说出来就不是为了要跟他走进法院，会进到这个阶段，其实也真的不是我想的。我只是希望我可以把这件事情说出来，把我的勇气给更多需要的人，就这样子而已。支持这个运动，就这样子而已。所以我想我后续未来的这些动作，我真的没有力气，我也需要回到我正常的生活，好好的吃饭，好好的睡觉，好不容易终于体重回来了，不然我前一阵真的很可怕，我真的是瘦到真的不成人形，我牛仔裤是一扯会直接整件掉下来的那种。我觉得这样子很，我觉得这样就够了。那目前心情跟身体都有比较恢复平静了，那接下来的工作部分呢？工作部分都持续在安排当中，然后当然我自己也有副业的部分，所以我也觉得要赶快尽快的让自己动起来，就是前一阵去休假嘛，那休假完现在就是赶快让自己动起来，因为人不能休假太久会坏掉。未来可能在工作上难免可能会跟对方有接触的话，自己有没有做这方面的心理准备的？会有接触吗？不会有接触吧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姚姐。